非行业，弹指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会，不可暂，体若虚空，物雅暗，不离当处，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同向出榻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，只猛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或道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不斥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往性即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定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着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斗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吼而众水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渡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处他珍宝有意，同来蹭蹬绝须行。多年往作风尘客，种姓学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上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向生死界，直指违越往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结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世犯众无生，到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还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扮云纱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闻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魂纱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酬，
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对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节次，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寥寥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定，拈花印证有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东皇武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贤人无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贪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红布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顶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他救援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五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心魔化为尘。修持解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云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。姓氏洪宝池。
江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稳扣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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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然后。